上真够早，欢迎收看今日8月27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先开始来关心，伫今日半暝2点外，新北市邦桥一大工具厝传出火灾，厝主是落楼喊救命，表示家己的某囝也伫内底。消防半点钟来控制火势，救出内底拢总7个人，其中有2个人意识无清楚，赶紧送病院。加在送病院了后，已经恢复意识。 这条正话巷仔内边有真侪消防人员甲消防车。27日透早2点外，新北市邦桥区文化路一段一栋40楼的公寓2楼大火，乌烟一直向四周边传开。消防人员接到报案赶来现场，无到半点钟就把火控制。对内边救出4个查甫、3个查某，总共7个人。 有一个屋主呢，已经下来这边做求救。他说他有4名家人，他老婆跟3个孩子，受困在房间里面。那我们立即呢部署水线，上楼做一个抢救。那一方面控制客厅的一个火势，另外一组人员呢，迅速的到隔壁的这个和室之内呢，把4个一大3小的民众把他救出来。 消防局讲，主要炭烧的地点是伫明体客厅，总炭烧的面积25平方公尺。救出7位民众内面，8岁甲16岁2位男性。一开始唔知影人，好加在送病了，慢慢清醒。其他5个拢知影人，也有风声送病治疗。暗暝的这场火警，好加在是平安结束。记者综合报道。 其他消息来关心，核三订胖的公投虽然无过，也过同意票有434万张，其中以金门、连江、苗栗的同意票比例上悬。即马就有民众提案讲，要甲核废料放伫这3个县市，4天内超过8000人联署，所以主管机关即马爱正式回应。也让金门的立委陈玉珍伊是表示讲，若是符合3项条件，金门的二打岛会当来考虑，因为遐无人，而且阁远，会当来评估。 8月3核3订客的公投拄结束，虽然无到规定条件，但嘛开出434万外张的同意票，比无同意的151万外张加真济，反映部分的民意。在公投进前，有反映的人士伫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提案，建议甲核废料收放伫订客核3公投赞成票数比例上悬的3个县市。这4天都突破户籍户定超过8000人联署。这次的公投其实跟这个38年前我开始关心议题的时候，有一个很根本的问题，就是核废料问题根本没有。 告诉我们要如何解决，是用一个未来的新的核电的技术，然后来探讨我们重启核3这个老旧的这个厂址这个基础的问题。是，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牛头不对马嘴的讨论。照规定提案成案了后，权责机关必须在2个月来说明评估。提案人表示讲，希望用这来呼吁民众，只有真正解决核废料，核能才会当是选项。根据中选会的统计，公投的结果，所有的县市拢是同意比无同意较悬，不过比例上悬的县市，意思是金门县的94.21%，连江县94%，苗栗是86.56%。另外，同意票数上侪的所在是新北市，有77万外票。 可能没办法单纯的从这一次的投票人数的比例去判断，所有金门民众对这个议题的态度哈。那是金门连江县长王忠明嘛表示讲，提案成案了后，已经问真侪马祖的乡亲，拢无同意甲核废料放伫当地。不过金门立委陈玉珍是提出会当甲无人住的二打岛纳入评估。很多人都会担心，不愿意放在我家隔壁嘛。那二胆岛因为它比较远，从金门岛到二胆岛坐船也要20分钟啊，20-30分钟嘛。那因为它是属于金门县的领土啦，是属于金门县制。那所以当然这个相关的目的条件，不管是100亿啊，从小到大读书免钱啊，电费全免啊，这些也当然是要归到让金门县民来享受。呼吁政府核废料的选址会当对无人住的所在，也是较远的所在开始。陈玉珍嘛表示讲，只要符合3大前提条件，包括地质安全、明确补偿方案，含交互居民用公投的方式决定，落尾嘛无一定会是二打岛。记者综合报道。伊拉7月26甲8月23大罢免拢失败，外界是关心内阁改组的进度。行政长杜英泰伊就表示，部长加处长会换超过5个人。也若民进党内即马检讨立法院总调集人、党团总调集人郭建宁的声音嘛有。另外，伫国民党这边，国民党正要进行党主席的选举，国民党的立委罗志强昨昏宣布伊要参选。伊阁讲，若是互伊选调党主席，伊会顶调罗秀燕来选总统。
各界持续关心内阁改组的幅度。行政院长杜英泰日头一届讲到，变动名单会超过5个人，佮讲相关的人选还佮伫定选，会赶紧向国人说明。如果是从部长加次长的话，我认为人数超过5人。超过5人，有可能超过10人以上吗？数字不代表一切啦。国安不在我们现在所谓内阁的名单当中，那是府方在处理。传出总统赖清德嘛开始调整民进党立法党团运作模式，8月开始每礼拜3的高层会议扩大调开，纳入党团7个头人，互人讲目的就是要让总调郭建明放兵权。总统扩大高层会议是希望柯总召释权吗？总统柯总召是不是应该要下台交棒？绿营有检讨声音。看蓝营台中市长罗秀燕表态无参选了后，立委罗志强日来召开记者会，正式宣布要竞选党主席。答应当选主席了后，会定调罗秀燕选总统，并支持罗秀燕接任党主席。我当选主席，将在2026年完成县市长选举的任务之后，在3个月内，我会以党主席的身份征召卢秀燕参选。卢秀燕透早主持市政会议，听到相关的询问，笑笑的无讲话嘛无回应。国民党主席伫10月要进行改选，目前已经表态参选国民党主席的可能人选，除了罗志强以外，也包含前立委陈立文、孙文学校总校长张亚中、中华前县长杜碧元，以及中常委孙建平。记者采访报道。同齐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各地头同款天气小热，气象署是有针对6个县市发布高温资讯。咱同齐来看分图。今仔日伫新北甲桃园拢是到高温红色的灯号，有可能出现38度以上的高温。也若伫台北市、嘉义县、台中市、彰化县，高温嘛有可能会升悬到36度以上。另外，今仔日对流云系发展有较旺，所以伫花莲和台东有可能会上大雨，尤其是过昼了后，伫桃园以南有机会出现西北雨，而且机会真悬，乡亲有要出门就要特别注意。风台过后，传染病即马拢早出来啊！疾管署伫昨昏就公布，顶礼拜新增加9个类鼻组的本土病例，其中有1例死亡。另外，高端螺旋体病有增加6例，北中南拢有，还有天狗热有出现4例，而且这4例是今年头一站本土的群组感染。但若是风台过后，类鼻组的个案阁增加1死。疾管署公布，顶礼拜新增加9例类鼻组的本土病例，其中1例死亡。个案是南部50多岁的男性，本身有多重的慢性病史，8月中出现咳嗽、流鼻水含流巴肚这症头。第3摆来到急诊的时阵，已经肺炎合并呼吸衰竭，抢救到过当天嘛是不幸过身，患病到死亡干到10天。做疫调的时候呢，是有发现说这个个案他其实他脚部有伤口。那不过他在这个台风期间呢是没有出门的，而且这个他家的这个附近其实也没有发生水患。不过他个人他到底有没有接触到污水污泥是没有办法确认。另外，高端螺旋体病顶礼拜是新增加6例本土病例，年岁是第20多岁到70多岁，个案大多数是发烧、筋肉痛，也是流巴肚去看医生。天狗热是出现今年第1件本土社区的群聚事件，除了机票个案，社会大出来人和厝边拢是卫生单位主动扩大采检的时阵才检出确定病例，这些人拢是感染天狗热病毒第2型。卫生单位呢，那有针对这些确诊个案的一个居住地以及他的工作地呢，来做一些资生源的一些查核，那也做了一些相关的一些防治的一个工作。疾管署提醒讲，不管是类鼻组、高端螺旋体病，还是天狗热，拢是传染病。尤其目前当是天狗热的流行季节，加上最近天气真热，定有西北风，会互病媒蚊啊搁较侪，传播的风险增加。呼吁民众爱主动甲积水的容器拢拼拼。落实顺便清理，才当彻底阻断天狗热的传播。记者综合报道。咱国内头一个天狗热的本土群聚感染，就是出现伫高雄，拢总有4例，其中内底有3例是带做伙亲人。因为因4个人即阵啊拢无出国，所以卫生单位是怀疑讲感染源应该是伫当地。除了要来追查感染源，嘛已经去当地除药啊消毒。
卫生局人员一户确认名单了后，就准备和环保局的人入去喷药消毒。高雄鼓山区2号出现今年台湾头一个本土的天狗热病例，而且一捆头就是4例，其中有3例，阁是带做过亲人，发生天狗热群组感染。卫生局26透早随紧急消毒，有民众赶紧将恐怖先载出去，嘛有人将内伫外口的衫裤先收咧，较免去倒着药啊。民众讲，知影发生天狗热，这阵啊会加强预防。我会穿长的长裤啊，来买一罐的防蚊液来喷啊，喷的啊。拢用迄个网仔汤，拢为了舒适安尼啊。哎呀，你看阮拢，网仔汤拢微调的啊，阮拢唔敢用开啊。卫生局表示，这摆群组感染上起头是因为50外岁查甫人23人艰苦，出现头壳痛、想要吐、食袂落镜头，24去病院检查才验出天狗热。卫生局扩大采检179人，发现带走过2位亲人甲厝边拢患着天狗热，目前拢已经带院治疗。卫生局讲，因为这4人最近拢无出国，感染源到底对倒归来的，阁爱追查。因为伫个案徛街附近发现真侪大网桶的生产点，也随展开摒扫消毒。会针对当地社区约500户到600户进行家户的支线源检查，以及登革热的强制喷药。目前是呈现社区或家庭群聚的一个情形，因此感染源很可能就是在那当地。因为今年针对积水器具的网桶检查有20%的阳性率，卫生局也望民众配合，随时注意徛街环境的整洁，唔通出现网桶的生产点。记者郭家做邱朝阳、郭永昌报道。该乡亲同齐关心今仔日报纸的重点，咱先来看自由时报。海巡署是抓到姓李的兄弟人口买卖集团，因是利用渔船载24个越南人偷渡来台湾，检方即马已经甲因这2兄弟提起公诉。来看联合报。国道警察伫去年10月份的时，有伫国道1号湖口路段设 AI 的科技执法，要抓保下安全带。10个月落来啊，即马开出超过5000张罚单，成果袂歹，所以拍算要增加路段，利用 AI 来抓违规。来看中国时报，原本高铁买对号票的旅客，若是要提早坐车，就会当摕迄张票去坐头前帮的自由座。要毋过即马要取消啊！对11月初10开始，若是要提早坐车，一定爱先去换票。也若高铁伫进前嘛有宣布9月2日开始，伊要推出冷静车厢的政策，这是有引起讨论。也若顶一日代替着旅客伫车厢内讲电话讲甲真大声，佮毋听列车长的苦劝，尾也是互赶落车。事实上呢，包括坐温在内，若是伫车厢内乱大声讲话，拢有可能会互赶落车。查某人因为用手机讲电话收大声，互列车长制止真不满，讲话声音愈来愈大。我不是懂那么啰里啰嗦的法律，你比我还懂哎！铁路警察、列车长，不要碰到我，我没有碰你哦。大家发生伫2号早起9点外，代替111车次的自强号列车顶悬55岁细丽的查甫人，因为人甲苦劝无爱听，过一直骂，互列车长是当场解除运送客约。细丽的查甫人落尾伫台中火车头，互警方请落车，过方照社会罚1万块以下。因此手机通话音量过大，经列车长制止，仍不听劝，处谩骂。经列车长解除运送契约，警方到场协处。该男子配合警方于台中站下车，因为它会影响到其他旅客的安宁码哈，以及是影响到通行的动线，这些我们就会给他劝导。不听劝阻的，我们就可以跟他解除运送契约。高铁进前宣布讲，对9月2日开始推出安静车厢，规定敲电话爱到车门口，听音乐、看影片拢爱挂耳机，开讲爱较细声，若一直口控拢无爱听到的拒绝甲载。同款是轨道运输的代替函捷运，伫运送客用含旅客的司机内面，虽然无明定电子产品的使用规范，但有强调袂当骚扰别人，讲袂听到会当拒绝甲载。那如果劝导无效的话，我们依旅客须知第23条第1项第3款的规定，扰乱他人行为来处理，也就是拒绝运送。会希望吧，对，所以就或者是设计一种车厢，是有需要讲话的人可以去搭那种车厢。民众表示支持相关规定和做法，中捷公司是强调讲，捷运列车和双 T 无共，并无列车长伫车顶在对。如果若发现有无守规矩的事件，咱会当直接通报保全，也是站务人员，相关人员拢会随来做处理。记者综合报道。
国际新闻，咱来关心西班牙26宣布，伫今年热天，因已经发生113件野火，这火灾已经毋若火烧山尔，已经影响到市区啊。因的政府嘛表示，这是最近这几年来上界严重的环境灾难之一。西班牙几落个烧正久的山林大火，到8月底时阵有慢慢啊稳定，不过消防员还阁无法度休困。到8月2日，至少还阁有15个所在伫咧炭烧，对民众的性命甲财产造成威胁。当局宣布，今年热天和野火影响的市镇是紧急地区，居民还阁有企业店面会当得到紧急的援助减税。Han sufrido algunos de los 113 grandes incendios forestales registrados este verano. Es evidente que estamos ante una de las mayores catástrofes medioambientales de los últimos años. 现主是南欧大部分的地区正拄到最近20年来上严重的野火季。西班牙估计炭烧的面积超过40万公顷，差不多要到15个台北市的面积，是2006年以来上悬的纪录。Un balance de hectáreas afectadas o la valoración de los daños provocados por esta. Es evidente que estamos ante una de las mayores catástrofes medioambientales de los últimos años. 根据西班牙内政部的报告，今年热天野火已经造成真多人死亡，包括至少1位儿少。全国有几多千人因为野火厝内无安全已经撤离，真多人即马是住伫咧临时的避难所。另外，还有几多10个人因为涉嫌放火或者是疏失被逮捕调查。不过，破纪录的热天气加酷化，和真侪地区的野火有一段时间烧甲正热，表示除了人为的原因以外，极端天气所造成的影响也正大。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嘛是火灾，这是咱台湾伫太平洋的友邦马绍尼群岛的国会大楼发生火灾。咱外交部表示，暂时是无传出有台湾人受伤。来看马绍尼群岛的国会大楼，伫当地时间2个半暝啊，发生严重的火灾，火是烧甲真热。外交部已经有指示，咱驻当地的大使馆爱掌握状况，嘛爱向因的政府表达慰问。根据马绍尼政府发言人的讲法。敢若是边仔的货柜车先导火烧起来了后，才去烧着国会大楼。也若加上当地消防量能不足，并无消防车，所以火烧甲真大，煞拍袂离，所以烧甲真严重。即马会影响因国会开会，所以打算先找另外所在去开会。因为以色列的军方25时搁去攻击加沙地区南部的一间病院，攻击2届，上无有造成20个人死亡，内底有5个是含外国媒体有合作的巴勒斯坦记者，这记者当场死亡。以色列军方因强调讲，这个攻击行动敢若是针对武装分子甲军事设施，并无针对记者。不过有专家是认为讲，以色列安尼先做，有可能是要控制媒体传播行动。甲殉职的记者的遗体入内，家属是哭甲真悲痛。以色列的军队25搁一摆针对加沙开始攻击南部城市汉尤尼斯的纳赛尔病院，轰崩2摆。第一摆崩了，医护人员和记者紧急过去救人，但无想到以军技术针对救援和报道的人员，搁崩第2摆。前后2摆炮击是造成至少20个人死亡，其中有5个和外国通讯社媒体合作的巴勒斯坦的记者，分别是路透社的特约记者马苏里、美联社自由写稿人达加、半岛电视台前主播萨拉玛、独立记者塔哈、英国伦敦新闻网中东之间记者辞职。كل يوم بنودع شهيد من الصحفيين لكن هنكمل هذا الطريق اخترناه وهنكمل فيه رسالتهم مش هتقف 对这以色列国防军表示讲，当在做调查，而且强调空袭行动，敢若针对武装分子和军事基础设施，未针对一般的民众和记者。对以下冲突发生了后开始，在加沙殉职的记者的人数约200个人。拍拼促进新闻自由的领导机构 CPJ 保护记者委员会表示讲，过去2冬在加沙殉职的记者人数超过进前3冬全球罹难的记者人数。这摆攻击嘛引起国际谴责的声音。联合国秘书长古提瑞斯认为讲，以下冲突造成医护人员和记者在做工课的时阵面对极端风险，要求随永久停火。法国总统马克宏、英国外交大臣拉比拢表达大条件和谴责。
有分析家认为讲，以色列对加沙的战争，唔若是靠无人机、战车和空袭，佮有秘密部队会针对巴勒斯坦的记者，甲因归类做极端组织哈马斯的分子，就这甲攻击行动合法化，嘛控制媒体文字影片报道。无国界记者组织嘛谴责这摆的攻击行动，呼吁联合国安理会召开紧急会议来应对。公司新闻单时同编译。印尼美国总统 Trump 和南韩的总统李在明头一摆的峰会25是伫白宫举办。李在明直直甲 Trump 学讨，希望继续推动，嘛希望 Trump 会当来继续推动南北韩的和平。Trump 是表示，伊有想讲要伫今年，佮和北韩的领导人金正恩见面。另外，南韩的企业会伫美国的投资是投资美金1500亿。即马大韩航空嘛讲对外宣布，因要买103架波音的飞行机。美国总统川普25伫白宫办公室甲来访的南韩总统李在明头一摆会面。李在明伫会谈一日开始，就学到川普甲办公室电信请结甲真水，展现出美国的尊严，嘛学到川普一直解决全球的冲突，是和平缔造者。 유럽, 아시아, 아프리카, 중동 뭐 여러 곳에서의 전쟁들이 이제는 트럼프 대통령님의 역할로 휴전하고 평화가 찾아오고 있습니다. 李在明进一步表达对两韩和平的愿望。川普是讲，伊甲北韩领导人金正恩的关系真好。佮讲2019年甲金正恩伫板门店见面的过程，嘛按算今年佮再甲金正恩见面。 Will you meet him this year or maybe next year? Well, I'm meeting a lot of people. I mean, it's hard to say that, but I'd like to meet him this year. 李在明去美国的同一天，派由南韩前国会议长朴炳锡带队的代表团去中国访问，甲中国外长王毅见面，并转告李在明和中国国家领导人习近平的批函，邀请参加今年10月伫南韩庆州举办的 APEC 峰会。川普25嘛表示有意伫今年去中国访问，不过放掉若是中国无强硬企图吸更予美国，会对中国的商品扣200%的关税。 If they don't give us magnets, then we have to charge them 200% tariff or something, you know. 到伫两个人峰会同时，南韩商界嘛达成协议，南韩企业会伫美国投资1500亿美金，大韩航空会购买103台波音飞机。川普伫甲李在明会谈前，伫社群媒体大文暗示南韩针对前总统尹锡悦进行政治清洗甲革命，不过事后8回是5回。公司新闻景元庆编译。 今仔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去看世界。美国的联准会理事库克，伊伫今仔日是拒绝美国总统川普要甲伊免掉免职的命令。伊讲川普无权限来插手独立机关联准会。啊，若依照美国的法律，要甲联准会官员换掉，一定要有正当的理由。 继续关心法国的总理贝胡宣布9月7日要举行信任投票，这是引起法国政府敢会倒台记录。法国政府提出440亿欧元的减少支出，也有加税计划，这是引起各界不满。总理宣布讲，要举行信任投票是为着要呼吁各界支持，但是呢，即马一寡政党拢讲因会投无信任票。 若是超过一半的国会议员投无信任票，安尼总理就要落台。法国总统马克宏就要找新的总理，无就是要提早大选。继续关心最近呢，日本政府透过外交管道，用呼吁欧洲、亚洲一寡国家唔好去参加中国纪念抗战胜利80周年和九三阅兵的这活动。 因为中国外交部日6时回应讲，因已经正式向日本抗议，要求日本就要对外澄清。中国阁讲，若是真是要以和平的国家，绝对是袂安尼先做。因为中国9月3要伫北京天安门举办阅兵典礼，同港呢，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嘛检阅部队发表讲话。 咱的陆委会已经下令禁止咱的政府人员，把做过国安、少将以上的人员去参加这个活动。陆委会嘛，搁再提醒，伫中国发展的台湾艺人嘛，唔通替中国做统战宣传来伤害台湾。
胜利80周年大会第3次综合演练。中国93阅兵典礼最近最后一届彩排，除了动员1万名的解放军，佮出现真侪大型武器装备、典型军事围绕。当讲中国总书记习近平也要发表谈话，要拿咱陆委会明确下令禁止中央地方政府的人员，也佮捌做过国安中工课，也是少将以上的人员参加相关的活动，也提醒伫中国发展的台湾艺人，不应该对内发声宣传。尤其是在93阅兵，要维护国家的主权尊严跟整体利益，不要去呼应他们矮化台湾、伤害中华民国的相关言论。胡水正也指出，政府继续查捌发表政治表态言论的20多位艺人，然后结果就会对外说明。因为对于中国想要以阅兵典礼像对日本抗战的历史危机权，部分学者认为讲，赖政府无扩大举办怀念纪念活动反制，真可惜。抗战胜利才有台湾光复，所以这和中华民国也包括我们今天在台湾，当然都有重大关系。我看到现在的政府执政党对这个东西不表示态度，然后也不愿意办任何纪念活动，我当然感到非常遗憾。这个整个抗战发言的时间，甚至于延伸到过去，我想我们全国牺牲的将士官兵这个超过300万人，一般的民众超过2000万人。其中也包括了一些我们外交界的前辈，用血泪交织而成所换来的。邮政外交官组成的对外关系协会是举行座谈会，强调80年前是中华民国政府领导全体军民团结抗战，相关的历史事实袂当互忘袂记，也是黑白改写。公视新闻采访报道。来关心国内有犯罪集团对民国112年开始，对中国走私一寡医美的设备，佮俗价卖予20外间诊所，甚至佮有牵狗仔招人客伫饭店内底做医美，而且毋是医生咧操作。警方初步是估计讲，侵权的金额有到10亿，即马已经依照违反医师法，甲12个人抓起来。几落批货物用电脑零件报关为中国输入台湾，不过海关接到情报资料，内底物件无单纯。拆开看，拢是医美用品，用伫香港店铺甲美国印铺。警方发现业者无得到许可，非法走私来台。自112年开始，从中国大陆非法进口未经核准的医疗器材后，租借给多家医美诊所。无论仪器还是雷射头，相关医美产品伫台湾拢有指定的代理商。所有犯罪集团涉嫌引进病俗品，也都是俗称的水货，甚至无排除牵涉到恐怖。侵权期待达到10亿，比市价更加俗，转卖予至少20外间诊所，也有连锁品牌。他们会私自破解、篡改他们的晶片，原本有使用次数限制的这些。医美、碳斗耗材等变成可以重复使用。非法用材除了留去诊所，不法集团嘛变地下医美，有医美人员伫网络招人客，约伫饭店，无医师执照就违法地使用。莫讲产品本身可能有问题，警方嘛查出嫌犯偷改设计，互用一介的雷射头会当回枪无限使用。凤凰电波它只能够打900发，可是破解版也许可以打个9000发甚至1万发以上。最差的状况可能就是我们做完之后它没什么效果。那在不稳定能量状况下，我们可能脸部会造成烫伤，或者甚至我们对颜面神经它会有伤害。警方调查专案，假做人客去搜证，即届掠到12个人到案，破解犯罪集团，依照医师法、商标法诈欺等罪嫌以上，下一步要查清楚诊所是毋是原来知影。记者采访报道。继续关心经济部力量推动中心政府执行长第一人涉嫌利用职务向业者收乌西钱200万，伫今仔日透早，互台北地方法院裁定收押禁见。这是经济部力量科技产业推动中心的政府执行长第一人，伊涉嫌伫任内期间施压台电来供电。佮涉嫌向业者收上100万的乌西钱，去互调查。伫今仔日早起，台北地方法院是以涉犯贪污罪罪嫌重大，佮有串证的记录，甲第一人，也佮有当伪创办人的爸仔囝，计共3个人收押禁见。也伫屏东嘛有标出力量的备案，这是有力量的公司伫慢慢租地，要来起太阳能发电系统。
因为当地船长是认为讲，遮伫施工伤过早有噪音，所以带人去现场乱，向业者要来讨钱。检方即马已经甲这些人依照贪污罪、强制罪起诉。若婚姻未了，伫2020年，嘛有标出迄当时的乡长，利用要争取回归金去抗议，甲业者讨320万。目前一审已经互判刑，判5年6个月。案场其他拢定好啊，煞无看到供电网铺设。屏东地检署拘捕有联联公司租屏东万这块地，2013年得到建造要起永续设施加太阳能发电系统，煞互人卡油。穿空色衫的船长伫案场来回行大，当时靠业者阻止施工。检方发现万乡承德船长林英庆明记知业者有得到建造，所以施工的噪音也是影响交通的理由。今年1月至3月，真侪该带人到案场起诉，都是爱业者加支付300万回馈金。双方经过真侪该协商，降到150万，不过已经造成业者损失，施工延误。村长沈卓其恶性重大，所为时有入关侦。犯后否认犯行，并事实狡辩的一切情状，从重量处有期徒刑6年以上。其余犯嫌则求处3年6月等之刑度。检方认为船长甲伊的太太，还有社区发展协会总干事涉嫌贪污治罪条例的假释、找理由揢油钱财未遂加刑罚的强制、恐吓、危害安全等罪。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是帮助犯，4个人都互人起诉。已经走到司法程序了，就给司法去判断吧。伊拢出彩礼无定伫遮。那屏东也出头一个608案，2020年婚姻未了，嘛也出当时的乡长蔡长坤加讲要替乡民争取回馈金加赔偿，去风电案场发动抗议，尾也向业者讨320万过面。即马一审判决出来，蔡长坤互人依照贪污治罪条例判5年6个月，褫夺公权4年。被判处的是5年6月了哈。那最主要是因为它本身涉及的法条是10年以上的重罪哈。那承审的法官其实已经有考虑到。蔡长坤他已经有真审自白，并缴出犯罪所得哈，那予以减刑。面对判决结果，蔡长坤认为判伤重，强调当初是互人拜托的，唔知会安尼处理。听后收到相关的文件了后，会交由律师进行上诉。记者采访报道。其他消息来关心8月23罢免选举结束啊！本地发起罢免南投立委马文君的志工甲团体，因即马要转型，因要转型做公共事务协会，要来监督南投的大细项代志，亲像环境、教育甲交通遮的。因讲做一个公民，因要为南投的发展尽一份力量。罢免选举结束，发起罢免南投立委马文君的公民团体奥巴马并无结束，嘛无解散。8日暗伫咧南投县玻璃店的据点继续开会，正式宣布因要延续这波公民力量，转型变作监督南投发展的公共事务协会。这大组、这团结的力量，咱要甲延续落去。哦，这是迄阵啊，我和另外一个工作人员 Kate 的想法。协会表示，协会内的志工妈妈为少，拢正关心县内儿童权利、教育路权者的生活议题。因若协会第一件要关心的议题，就是玻璃店的水源头，设开起物掩埋场，恐惊会对水源造成污染的代志。处理水资源的议题、埋场的议题，也是我们首要的目标。那我们可能会透过邀请讲座，讲者来进来普理，就是办例行性的讲座，或者是延伸读书会的方式，然后大家来做交流。协会强调，未来因嘛针对南投县内公民议题，办理相关讲座、读册会，甚至伫选举要到的时阵，会要求候选人对重要政策表明态度甲想法，成为地方监督的力量。记者邢平琪南投报道。嘛是监督的力量，这是昨昏有记者会，因是针对这政府为着要解决欠工的问题，卫福部即马拍算讲，未来要稳准公立托婴中心会当来用无相关背景、无相关证照的人员，这是引起家长团体不满，提出批评。那卫福部是回应表示，目前只是草案有个阶段，还搁咧收集各界意见。爸母家囡仔送去托婴中心，受到不当对待的新闻不时拢有。在今年2月，高雄传出2名托婴人员，加3个月大的红婴仔强灌乳啉，佮家洗喙皮。伫3月份，佮传出台中有托婴员，撩工甲囡仔的脚扭掉咧，互伊直接倒向遐，后裤直接弄着涂骹。
囡仔伫托婴中心敢有受到好好的对待，真侪父母拢真关心。传出卫福部预告离校福利机构设置标准的草案，打算允准公立托婴中心会当用无相关背景、无证照人员解决欠工的问题，这引起家长团体不满，大声批评。照顾年纪小的婴幼儿，托育安全特别不能够被妥协，让没有接受过专业训练的人进入照顾现场。小孩子连一句完整的话都不会说，那他发烧、吐奶，甚至呼吸困难的时候，完全是仰赖第一线的托育人员。家长团体也做一份调查，显示有将近94%的民众也反对，因认为解决欠工问题应该是要提高薪水，降低流动率才对。真的提升到薪资，真的这个薪资才能够入托育人员的口袋。如果是依目前的准公共这个部分是没有办法解决。留住人才的部分，我们现在所定出去的这个草案的条文，让大家有一些误解，以为我们其实是对于进来的人是没有这个资格的限制。我想造成大家误解，应该是我们文字上的处理没有处理好。从卫福部的立场，维护0到2岁的儿童在托婴中心的照顾品质，是我们放在第一位。对此，卫福部是回应目前草案搁伫预告的阶段，因会收集各界意见，会参考民团的建议，来解决托育现场欠工的问题，因一定会把保护囡仔安全放伫第一。记者陈选林旭凯台北报道。交通部即马是积极在推动市区公车电动化，不过最近审计部就讲，高雄市超过8年较旧的这公车有超过3成，因为电动车佮打，也无超过4成。嘛批评讲换新的速度伤慢啊。因为高雄市的交通局是表示，高雄的电动公车是占3成5，这已经是6都内底上悬的啊。因为按算伫今年底，因要佮换129只，安尼到时阵就会超过4成。公车进站乘客准备上车，为了降低碳排量，交通部积极推动公车电动化。按算2030年，要甲所有市区公车拢换做电动车。高雄市有7间客运业者，目前投入营运的公车拢总859台。这几年陆续汰换做电动车，目前有295台。有民众认为电动车前坐起来较袂崎崎酷酷，嘛较无柴油味。即摆若坐到食柴油的公车，伊真正袂惯势。柴油的味道很重，对。那可能是较古型的车。对，我曾经就是在那个前镇高中那边坐到这种车子，这无舒适。对。因为公车电动化的速度无够紧，比例只有3成5。最近高雄市交通局就去互审计部点名讲，超过8年的柴油公车有260台，超过12年的有31台，甲大拢也咧载客，安尼真唔通。有客运业者讲，高雄有规定，超过12年的公车都爱汰换掉，因为换车的时机拄好，6年前开始就将92台车陆续换做电动车。其他业者因的经营角度来讲，因的车还未到年纪的时阵来换的话，其实对公司来讲嘛是一个损失啦。以目前为止，我个人是无听到业者无爱换电动车的这个情形来发生。那今年底预计将汰换129辆公车，那届时所有预龄的车辆将全数汰换。那全市电动车的比例也将突破40%，稳坐6都之冠。高雄的公车照规定是12年都爱换车，快出厂时间，服务年限上济会当延到14年。业者讲，公车电动化是趋势，大家拢有照计划在行。不过，若是年过未到，就爱因换车，实在伤过伤重。记者郭家祖、柯朝阳、高雄仓报道。电风风送头来镜头来中华，中华电中的高山寺是日本时代留落来的神社遗址，内底有包括用来放祭奠家私的库房。因过即马风声讲庙方要拍算甲拆掉，文化局是对外解说讲，地主只是在做水土保持的工程，也那目前文化局嘛已经先甲遮在做鉴定过程。这个所在是过去日本时代电中神社放祭奠相关器具的库房，已经有86年的历史。即阵说风声讲地主按算要拆掉，伫网络引起不少讨论，在地民众嘛真关心。1939年咧起的这电中神社，对电中来讲是一个最重要的历史发展的见证，嘛是日本时代伫电中留落来上大规模的信用设施。其中除了这个汽机社之外，还有石灯笼，而这个昭和14年有这个碑，等于讲这3个日本时代所留落来这文物吼，
电动最重要的这个文化资产。文书工作者表示，1939年起造的电动新社是日本时代原林军的第2座新社。1957年改建成做高山寺，即阵干那村坑拜拜发起的库房、石灯、石碑等等。面对网络风声讲要拆库房，地主真无奈，表示因只是咧做公用设施的相关工程。文化局目前嘛已经先甲库房咧做鉴定估值。田中蛇社遗迹所有权人为古山市。25号中午，文化局接获民众通报，立即派员并与文资委员一起到现场查看。现场的确有看到一些公事在附近进行所以马上依照文化资产法第20条规定，先暂停古迹文化局表示，随后会依照文资法进行相关的审议，希望大家做伙来守护重要的文化资产。文书工作者也认为，县府应该透过这个机会，甲地方、土地所有权人好好讨论沟通，互有文化价值的位置会当保存落来，嘛袂互所有权人感觉权利有损失。记者杨淑晴综合报道。新竹市进前有进行地方的公投，所以嘛有通过水源头管理自治条例。即摆为着要互较侪学生囡仔来了解水源头生态的重要性，环保团体是带学生实地去行打，嘛透过实验，要互大家更较认捌水源头的生态偌重要。桶子要洗3次，铁饮子也要洗3次，最后才装这个水。底好河川内底的水，用桶仔慢慢救起来，准备透过检测来了解目前水质状况。大家搁穿护鞋行到水准，透过老师的解说，实际去学习安怎保护生态环境。我们平常在用的这些就是清洁用品里面可能会排放家庭废水，那这些家庭废水自然而然就会排放到这个河川或甚至到海洋里面，也让我更了解说，未来我们能够身为学生，我们都能够做更多什么其他的事情，可以去帮助这个河川变得更好。例如说，我家是喝头前溪的水，所以水质当然重要。因为如果水质不好，那等于是我喝进肚子里的水都不好。长期关心新竹水源生态环保团体指出，活动目的希望大家爱同齐保护水质，也希望更较侪少年人会当来参与保护行动。特别挑选了离他们家园不会很远的，看起来像臭水沟的地方，进到这个水圳里面去认识它。好，那这个水圳呢，其实平常一般的人经过会以为是臭水沟，因为它可能会汇入家庭来的污水，或者是餐厅的油污废水。那他们以前是从河岸上面去看底部，但今天真正穿着雨鞋走进去的时候，就会理解，灌溉水其实它目前遭遇的困境是什么。学生甲养回来的水经过检测，为了了解目前水质的状况，也对过程中去认识家己家乡的水源，甲保护环境的重要。透过活动，嘛，互这少年家更加重视台湾河川的环保议题。记者杜君豪新竹报道。风台扫过了后，即马菜是贵松松。家己太保就有种长仔的青龙，为着要感谢破竹文化里的里长，较早对伊的照顾，所以就捐300多斤长仔，互即个里的里民，希望伫即马菜长贵的时阵，表达一寡伊的心意。农民无用甲收成起来的长仔做整理，准备要交互果菜市场。这位伫中南部种长仔的太保青龙，家己嘛因为顶个月风台大水，互长仔的收成剩无一半。伊个无少成本，捐互家己管破竹文化里的里面。之前里长有帮忙，在滞销的时候有帮忙，帮忙倒销这些货。你即马就是，既然你有来咧咱斗相共，就出去，这批我就无算成本啊，就规个互你分的里面，算互你食无钱安尼。青龙讲，即届风台大水，互因长仔损失超过8成，即马只塘口的长仔，拢是无互风台大水引起的。所以长仔即阵仔的价值毋若悬，而且量嘛无济。就因这长仔对远底起来时阵有无？就是拢安尼土个爱整理好清气安尼，整理好清气有无？再个放过冬了有无？再个过洗安尼。一斤草伫150块遐，伊一捆5斤的草为网友去买700块的，所以送320斤草伫7至8万。青龙表示，风台了后要甲长仔搁种回来，为买材啊开始，上起码搁需要3个月以上的时间。所以即马长仔虽然正做菜金，但是会当伫这个时阵用长仔来感谢当初捌支持过家己的人，也是感觉真欢喜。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
另外消息来关心，即马是旧历7月，根据人力银行调查，发现有要90成的企业拢会办中元普渡拜拜。也伫旧历7月的时阵，为中元拜拜，袂输会当讲是全台湾的全民运动。咱台湾人拜好兄弟，拜到遮尔认真，有学者是表示，这是和咱古早移民文化有关系。旧历7月，鬼门开，除了民众会传祭品、普渡拜拜，即马也有真侪企业也会拜拜求业绩、保平安。人力银行做调查发现，有60个的企业讲旧历7月业绩无啥物差，毋过有2个感觉业绩变好，亲像超商、大卖场，就讲即阵是大过，生意真好。也有1成的企业怨叹讲，即马生意真歹，亲像房市、车市、婚宴市场，一个月当咧大小过。卖厝的啦，还是卖车的，可能会受到这影响的，颠倒是这种大卖场、便利商店会开出这种拍临时工的课，所以这种用人的需求可能有法度到这中秋节拢是保持这个真好的这个情形。人力银行调查也发现，有90成的企业会办中元普渡的仪式。民俗老师指出，台湾人拜好兄弟，拜甲遮尔骨力，和台湾的移民文化有关系。当初时，咱的祖先来到台湾真无简单，经过乌水沟、漳泉烧台、风台水灾死伤严重，而且有真侪人拢是罗汉脚仔，无人拜，落尾才有拜好兄弟的传统。移民早期的时阵呢，为了要开发台湾这片土地，咱的先民呢付出相当的性命代价真侪人牺牲，所以呢，咱来普渡、超度这为了开发台湾牺牲的这先民，所以呢，台湾的普渡会这么风行呢，是因为这个因素。林茂贤老师也讲，台湾人和外国人对抬鬼的方式真无同。一般伫国外，伫咧西游几啊济即天放鬼放啊比鬼更加恐怖，想要惊走的是真正的鬼。不过伫咧台湾，中元普渡看重的是人和人之间的互相，讲的是一种慈悲和宁静力。拜祖先也是说拜好兄弟，认为咱若对好兄弟好，伊就袂甲咱害，颠倒过甲咱保庇。记者陈选林秀凯台北报道。继续关心事务所有调查73间做种菜业者，发现有4间无下规定。其中江湖名业协发行，因是用冷冻的方式来送冷冻的商品，而且伫标示顶管毛问题，即马去罚款38万。天气真热，菜咸真适合开皮。不过最近事务所公布，针对73间菜咸的制作业者进行查核，计共4间无下规定。其中网络真情的协发行菜咸，黄客查发现真侪项违规，台南市卫生局甲伊罚38万。本市一家泡菜业者查获冷冻产品以冷藏运送，依食安法第8条处新台币24万元罚款。另外2款泡菜产品标示不符，另外1款则是标示字体小于0.2公分。3件共依食安法第22条及第28条处新台币14万元的罚款。特别重视一下细节，其实你能够重视细节的话呢，你这个食安很重视的话，你的产业才能够走得长长久久。对此，业者也发出声明强调，所有的商品拢以冷藏还是冷冻的方式再送，那部分小型的包装，因为无为通写，无达到法规要求的字迹大细。因会系列也强调，所有的产品拢已经通过食品检验，安全无问题。是我们的包材的商品资讯没有做及时的更新，然后部分的商品的标签的字迹呀，因为我们的标签我们的包装啦，它其实比较小的关系，所以在把所有全展开的产品资讯放上去的情况下，确实会比较不符合就是目前那个官方这边的规范部分，我们还是会做就是后续的调整。卫生局也呼吁相关的业者应该爱家己管理，加强内部稽查机制，也监督改善欠点，减少商品无符合卫生标准的情形。公司新闻采访报道。镜头来高雄，这几年高雄因为科技产业带动发展，所以即马伫高雄平均厝价嘛有起，是起36%。有不少少年家就表示，即马要伫高雄买厝也是真吃力，所以有民间团体就建议政府爱参考外国的政策，限制用买厝来炒关价。高雄这几年因为科技产业带动经济发展甲正紧，厝价和厝税嘛对得起。
根据民间房产旧认定中心的统计，这5年来高雄青年买第一间厝的建设对815万起到1109万，起伏是36%。有伫咧高雄读册的少年家表示，若是以薪水3-4万来讲，加上通货膨胀，逐项起要买厝是真正力，嘛希望政府提供继续合理的社会主体。我们可能要自己自备这个头期款，那我们其实就可以从我们租补助减少可能4-5千块的平常的这个小的可能要缴给房东的这个费用。当然也会希望说，我们的政府可以有更多元的一些居住的一些方案，例如说我们的社会住宅，就是是不是可以有更就是合理的价格，然后还有更多的一些申请的资格。长期关心居住清气的民间团体表示，经济发展带动厝价起悬是国际拢有的问题。少年家嘛是这房产市场内底的脆弱族群。民团认为，全国除了社会主体的量不够，加才通细6年。另外，亲像合宜主体，伊嘛建议政府会当参考国外政策，限制买厝来查关价。你这20年来吼，唔是讲你这厝袂当卖，可是你这厝卖吼，你只能卖给下一个首购族，你袂上下人拢卖。第二，你卖价销甲市场无关系，你要用政府的公式去卖，就不管你外口的房价已经涨多高。为着要让少年家会当安居乐业，9月有民间团体和立委要招专家学者，也更有少年家做伙来伫咧高雄共同举办青年安居论坛，希望了解少年世代的需求甲困境，通成做未来主体政策的参考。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台语本看榜来看，文化部公布今年金鼎奖得奖名单，内底有3本台语的出版品。有作者是讲会当得奖者永兴，嘛希望未来会当有愈侪台语作品互看到。也有学者是认为讲，若是要栽培台文的创作者、台语的创作者，政府和出版社要对源头来投入资源。汉药房是侪台湾人的生活基地，无论是囡仔要长骨，还是电补，定会到汉药房买药材。创作者陈千勇甲厝内开汉药房的基地，为做台语绘本《新基汉药房》，今年受到文化部金鼎奖的肯定。作者讲，头家出册就通得奖，伊感觉真荣幸，嘛希望未来无共文类的台语作品也通互看到。有人介意，有人想要搁看我的册，啊，搁我画图。安尼我就足欢喜安尼。其他的台语文的作品，比如讲小说还是散文，拢无他入围安尼，所以我就有一点感觉可惜。今年更有2本台语绘本嘛得金鼎奖，包括台湾人物志题材的节目的天才黄土水，也有为乌狗做主角的作品《乌的》。有出版社表示，这几年有政府补助，唔但会互出版社出台文册意愿增加。根据因的观察，这10年来台湾意识加悬，嘛带动以台湾故事做题材的市场。也可能是太阳花以后，大家对于台湾主体性的反应的提升，还有包含的是可能13、14年以后，就是历史普及的相关的作品，台湾故事、台湾历史的那种作品，其实都比较多的出现。对，那可能也慢慢的扩散跟外溢，然后也影响了台语绘本的销量。不过有学者指出，这几年真侪台文创作集中伫咧文史生活基地等等，学者嘛希望无共补助也是奖项，应当看到愈侪无共类型的作品，鼓励台文的多元创作。我们是真鼓励未来咱的这个台文创作者吼，会当侪拢会当投伫数文学的这个创作，伫咧各种语言内底吼，搁较新的一寡实验性作品吼，我感觉拢会当看。学者表示，台湾市场要累积消费者，嘛就要对源头来栽培创作者甲编辑人才，这需要政府和出版社同齐投入心力和资源来帮助，也是系统性培训，才通互台湾作品愈行愈侪。记者卢尚如、郑俊尧台北报道。再去看世界，咱镜头来香港。香港的海洋公园内底有一对鸟形双生仔，即马大济啊！因的照护员是称在分享因古水的模样。啊，那这个照护员即马是红叫做是鸟形阿爸。倒伫石头顶面的鸟形，那像咧向大家小借问。香港海洋公园去年迎接头一对伫在地出世的鸟形，而且是双生仔。阿姊叫做嘎嘎，小弟叫做丢丢。15拄好是因一回生日，陪因伫开放园区咧佚佗的照护员梁家伦，伊也是助理馆长。看因拄出世，敢若100多公克，即马已经超过30公斤重，心内是真感动。I've seen them
starting to crawl around, walk around. Even like when they started to explore their habitat, we see them trying to climb up on the tree, explore their habitat, and kind of learning in the same time, from their mom, from each other, trying to reach the new, new height or new area. It's really touching to see them growing up. 梁家伦常常甲鸟禽的日常翕做影片，放伫 IG 甲人分享。想袂到去因125000名迷众甲伊追随，伊也因为安尼，互人叫做是鸟禽阿爹。Q 某的梁家伦挂一副乌青的目镜，其实敢若37岁，不过伊已经有15年照顾鸟禽的经验。即马伊爱共时间照顾香港海洋公园内底6只无共世代的鸟禽。梁家伦希望借社群媒体分享鸟禽的故事，也甲保育要长种的野生动物这款的理念传播，互更较侪人知影。公司新闻张慧敏编译。关心天气，咱来看各地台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6度，上悬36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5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4度，上悬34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2度。外岛27度至33度。感谢乡亲收看，祝您平安顺心，明仔载起9点，咱再会。